飞升，千年来陪伴人类的猫狗也随之一同进化，获得了和人类相同的能力。3个种族一起过上了和谐的生活。可有个人，不，有只猫却想统治其他种族，它就是邪恶外猫喵杰克。哼哼，我要让所有人都变成猫奴！住手！还好有神探2人组，探员小痞拥有最强头脑，探员修狗，犬类最强战士。看招！分切个刀！你已经无处可逃了，喵杰克！呵呵，我认输，现在的我不是你的对手，但回到过去又如何呢？什么？这是哪儿？我明明在追喵杰克。小狗，听好了，你的意念被时光机传送到了100年前的小狗身上，得赶紧找到喵杰克，不然的话……去哪儿找？一定要提上！小皮！奇怪，直接看见叫我。时间不是吧，小皮，你这也太长了吧？那是因为我学的都是考试卷还没考。等等，我会说话。我是未来修狗，穿越回来保护你的。你知道保护吗？那么回来看到屋子变成这样我就完了。那么精灵，请都扫地机。是。扫地机真原始，未来我们早就用家政机器人了。嘿嘿，我的意念传送到了智能音响里，红毛精灵能遥控屋内一切家电，你们完了！不好，是喵杰克！小皮，你快走！门窗全都真的锁死，进不去嘞！这是我房间。可恶！如果给我未来武装，早就能解决那家伙了。嘿嘿，别想了，一条超频，启动模式。呀，离线50度，怎么可能？听不到吗？小狗，请回答！小皮，喵杰克呢？你的手怎么回事？喵杰克利用时光机想消灭过去的我，我得会以时光机帮助他们。小狗，请回答！主人，只要坚持1分钟，1分钟，我就能给你传送未来武装。嘿嘿，别想了，整个屋子很快就会冻结，当冰块吧。好冷，好像很温暖。小皮，不能放弃！未来你可是最聪明的神探，我都要靠你想办法呀！看，我连考试都只有50分。你不是说学的东西扔好考试没考吗？你一定可以啊！就是甜也要把冰块融化。一个冻住，一个粘住，那有啥办法？哎，怎么少？我明白了，分不清人类式的锂电池，在低温状态下火势下降，发了电量过电的警报。什么？空调赶紧制热！中了中了，要手机爆炸了！要毁灭只有一个办法，用红外线。红外线？没错，你身上遥控其他家电就是靠红外线发射信号。如果用最后的电量成倍放大红外线功率，就能融化冰层。我帮你砸开房门。居然有喵！帮你！别犹豫了，电量不多了。太好了，终于出来了！充电器！这下你也得救了，不是谢谢救别人吗？我是为了救自己才帮你，别等一忘钱，下电了，干掉他！临时虫洞已生成，根据切割刀武装传送。我说了，如果有未来武装，早就解决你了。看招！我不相信！